说我们70后的女人有点老。我看70后的女人她就是个宝，你打着灯笼都难找。对80后的小伙子喜欢的不得了，60后的老爷们还在拼命的找，赶不上趟的都是光棍佬，还嫌我们70后的女人有点老。我看你是脑子不太好。70后的女人叫高端大气上档次，为人低调有内涵，上得了厅堂下得了厨房，打扮起来还很高贵，一般的女人还学不会。不要问我70后的女人美不美，男人看了都流口水。70后的女人值得拥有，一旦拥有，爱不释手。